走到哪杀到哪的秦岭，这次终于可以吃上牢饭。他的恩师罗耀死在家中。从案发现场的种种迹象来看，法医秦明就是第一嫌疑人。更为要命的是，警方在搜查秦明住处时，竟找到了作案用的解剖刀，并发现了一串后槽牙组成的项链。经过检测，警方确定这是人类的臼齿，并且 DNA 跟资料库中受害者完全匹配。加上秦明知道罗耀是杀父仇人，因此具备报复性杀人的犯罪动机。尽管秦明极力辩驳遭人陷害，但他却提供不了任何证据。为了还秦明一个清白，本该回避案件调查的宝哥又偷偷潜入案发现场，没想到却被抓了个现行。宝哥，评论区别再说我称呼错了，人家警察同事也是这么叫的。宝哥，你是不是吃错药了？结果在复勘案发现场时，宝哥意外发现在窗帘后边有一片叶子沾染了血迹。宝哥怀疑是凶手不小心留下的，没想到经过送检竟跟秦明的 DNA 完全匹配。显然真正的犯人预判了宝哥的预判，结果宝哥一记乌龙球把秦明绝杀了。于是监视居住的秦明被局长下令正式批捕。为了再还秦明一个清白，宝哥和林涛又重返案发现场，这次终于发现了一处破绽。明明现场有打斗的痕迹，可是有个架子却很奇怪。从地上的灰迹来看，架子挪动了大概30公分左右，但是这么大幅度的移动，上面的工艺品怎么可能纹丝不动？除非这里根本没有发生过打斗，而是凶手精心伪造的现场。这也正好解释了尸检时为什么没有在尸体上发现约束伤。据此宝哥推测，凶手杀死罗耀后又留下秦明的血迹伪造现场，就是为了陷害秦明，而秦明可能根本就没到过现场。从知道罗耀是秦明的杀父仇人来看，凶手对秦明非常了解，但秦明基本和尸体吃喝在一块，因此宝哥推测罗耀案跟秦明侦办过的案件有关。于是宝哥开始逐一排查，结果发现有一起案件秦明居然花了2年才结案。原来这个凶手是一个白血病患者，在案发之后进行了骨髓移植，从而 DNA 变成跟捐献者一致，结果导致秦明的判断出现了失误。宝哥立马脚踩高压线，茅塞顿开。他想起秦明也捐献过造血干细胞，那罗耀案现场发现的秦明 DNA 会不会也不是秦明的？为了验证这种猜测，宝哥逐一排查能做骨髓移植的医院，终于找到了骨髓移植病程记录表，上面显示捐献者是秦明，而患者是一位名叫老六的男人。可主治医生这栏却是空缺的。一个计划周密的凶手，如果忽略掉这一点，那才奇怪。于是警方立马对老六实施了抓捕，并在他家找到了真正的凶器解剖刀。没等秦明吃上几天牢饭，宝哥就帮他洗脱了杀人嫌疑。可老六的个人经历却告诉秦明，他的专业知识根本不足以完成这次作案，并且老六跟秦明毫无恩怨，没有犯罪的作案动机，因此秦明断定老六还有同伙，而这个同伙不仅教唆他杀人，甚至连杀人手法都交给了老六。果不其然，这天晚上宝哥出门吃饭时被一位神秘人从背后打晕，紧接着秦明便接到了一通电话。秦警官，没想到你这么快就从监狱里出来了，不要挂电话，也不要惊动任何人，大宝在我手上。神秘人将宝哥绑在水牢里，按照水流的速度来看，留给秦明的时间只有一个小时。根据水牢背景有光，秦明推测目标地是有灯塔坐落的兴隆海滩。而此时此刻，神秘人的真面目也揭晓了，他就是三人组常吃那家饭店的老板娘。4年前秦明侦办了一起杀人强奸案，而凶手正是老板娘的未婚夫。看着最爱的未婚夫没了，父亲又因身受打击脑溢血去世，感觉是被秦明夺走一切的老板娘辞去了医生的工作后，变卖家产开了这家餐厅，花了4年时间蛰伏在秦明身边。他找到老六，帮他移植了秦明的造血干细胞，又查清秦明父亲的死因，以后槽牙作为自己的犯罪标签，诱导秦明开始调查秦家冤案。在伪造现场坐实秦明是杀人犯，可离大功告成只差一步时，秦明的嫌疑却被宝哥洗脱了。于是老板娘绑架了宝哥，要秦明眼睁睁地看着他死。千钧一发之际，林涛赶到现场制服了老板娘，可困住宝哥的水箱就连子弹都打不透，而唯一的钥匙却在老板娘的肚中。老板娘给秦明出了一道选择题，要么拿起桌上的手术刀剖开他的肚子拿到钥匙，这样秦明变成了一个杀人犯，要么眼睁睁看着宝哥溺死。秦明顿时炸毛，选择拿起桌上的手术刀。他推开林涛的阻拦，抬起手术刀即将刺破老板娘肚子时，对方的一句话却让秦明茅塞顿开。我这一生的幸福都终止在水亮给我戴上戒指那一刻。秦明掏掉老板娘的钻戒，用它在水箱玻璃上划了数道裂痕，然后抓起灭火器狠狠砸破水箱，救下了宝哥。至此法医秦明迎来了撒花完结。关着。